Hello， 今天吃麻酱面皮，还有自己做的红烧排骨，这里还有个虎皮卷。今天喝的是燕麦原浆的植物奶，这个真的超级浓的谷物香。这个麻酱面皮真的太香了。就特别容易就脱骨了。我一整个虎皮卷都吃完了，才发现我没有拍上，唉。
好久没有吃酱多多了。今天真的吃了超级超级满足，那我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啦，拜拜。